下面一部分呢，我们要讲这个对称式和轮换对称式啊。首先来看一下定义，什么叫做对称式？xy 多项式就是关于 xy 的啊，x 加 y，x 乘 y，x 方加 y 方，x 三次方加 y 的三次方，x 方 y 加上 xy 方这样的一些呢，在字母 x 与 y 互换的时候保持不变，这样的多项式称为 xy 的对称式啊，称为 xy 的对称式。其实大家抽象的理解一下，有没有看到这里边？如果把 x、y 互换，式子应该是不变的，对吧？长得非常对称。比如说，我挑出这里边最麻烦的一个吧，挑最后这一个，好吧？最后这一个，我们来把 x 换成 y，把 y 换成 x，那这个地方就变成了 y 方 x，然后加上一个 y x 的平方。其实整理一下，这个 y x 方是不是就是 x 方 y？这个 y 方 x 是不是就是一个 x y 方，对吧？你有没有发现跟我们的 x 方 y 加 xy 方是一回事儿？把 xy 如果互换，这个式子保持不变啊，这样的式子呢叫做对称式。那么下一个呢，类似的，刚才那是二元的，现在呢是三元的。类似的，关于 xyz 的多项式 x 加 y 加 z 一堆，我就不都读一遍了啊。在字母 xyz 任意两字母互换的时候啊，这地方写掉了一个字啊，任意两个字母互换的时候保持不变。这样的多项式称为 xyz 的对称式。那三元的也一样，我们把其中任意两个，比如说把 x 和 y 互换一下，或者把 yz 互换一下，或者把 xz 互换一下，得出来的形式跟刚才是跟原来是一样的。这样的呢，它还是对称式。那只不过这次是三元，三元只需要把其中的两个任意互换，第三个就不要变了。有兴趣同学可以验算一下啊，我写的这些一定都是对的。时间关系呢，我就不给大家全部验算一遍，好吧？那么下面我们来说一下这个轮换式啊。轮换式，关于 xyz 的多项式，这儿又写了一堆。将字母 xyz 轮换，怕你不明白什么叫轮换，他还说了，即将 x 换成 y，y 换成 z，z 换成 x 时，保持不变，这样的多项式称为 xyz 的轮换式啊。称为 xyz 的轮换式。来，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也随便挑一组，我们来这样的一组吧。现在把 x 换成 y，y 换成 z，z 换成 x，x 换成 y， 这就是一个 y 方，然后一个 z 是吧？加上一个 y 换成 z 的话，就是 z 方 x， 再加上一个 z 换成我们的 x 的话是 x 方 y 是吧？你有没有发现跟上面这个式子是一样的 ？x 方 y，x 方 y， 然后 y 方 z，y 方 z，z 方 x，z 方 x。好，大家明白这个轮换式和对称式有什么区别吗？对这种三元的，对称式只需要去换其中的什么呢？两个，而轮换式是要轮着换一圈，对吧？而一班的同学变成了二班，二班变成了三班，三班的同学变成了一班，是这样叫轮换的。啊，对称呢，只需要把一二班互相对调一下，是吧？这是他们的区别。那么我们再往下看一下，显然关于 xyz 的对称式一定是xyz 的轮换式，就是三元的啊。对于这种三元的，我们的 xyz 的对称式，如果对称了，那一定是轮换式。但是呢，轮换式不一定是对称式。比如说我们在这儿，其实是一个轮换式，就是我们刚才举的那个例子，对吧？我在这儿已经给大家验算过去，但是它是对称式嘛，它只是一个轮换式。它不对称的原因是什么呢？我们如果在这儿把它里边的 xy 互换一下，你看看发生什么事啊？仅仅互换 xy 啊 ，z 不变，那么这个 x 方就变成了 y 方 ，y 变成 x， 加上一个 x 的平方 z， 然后加上一个 z 方 x， 是不是这样的一个东西了？对吧 ？x 变 y，y 变 x，y 变 x， 然后最后这个应该是 z 方 y 啊 ，z 方 y， 最后这个是 z 方 y。来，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跟我们上面那个一样吗？好像不一样了吧？这是一个 z 方 x， 这是 z 方 y， 然后 x 方 z， 这是 x 方 y， 然后 y 方 x， 这是 y 方 z， 一个都没对应上，所以呢，这个东西它就不是我们的这个对称式了啊，不是对称式了，在这儿需要跟大家解释一下。那么最后强调一下，我们说的这个轮换对称式啊，就是它既是轮换式又是对称式，这样的呢叫做轮换对称式。常见的一次轮换对称式，假如说三元的啊，一次轮换对称式就是 x 加 y
加 z， 一次的其实只有这一个，二次的呢也只有两个，是我们的 x 的平方加上一个 y 的平方加上一个 z 的平方，以及 xy 加上一个 yz 加上一个 zx， 这是我们二次的。那可能你需要掌握的，必须要掌握的是我们的这种一次和二次它的轮换对称式有哪些啊，只有这些啊，再没有其他的情况了啊。但是三次的呢变化就比较多了啊，三次的变化就比较多了，但是一般来说你应该碰不到三次的啊，碰不到三次的。而且我跟大家说一下，就是你没有必要搞得这么纠结，你把这两个记住其实就可以。另外判断它是不是轮换对称式有时候是靠感觉的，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这样一道例题啊，例四分解因式，你怎么来理解呢？你就把它当成是一个什么呢？你就把它当成是一个看它对不对称就行了，是吧？我们 A3 乘一个 B 减 C，B3 乘一个 C 减 A，C3 乘一个 A 减 B， 我有没有必要把什么 ABC 这样去轮换一遍，去验证一下它是一个轮换对称式？完全没有必要。你一看，哎，这个东西长得多对称，是吧 ？A3，B3，C3， 然后 B 减 C，C 减 A，A 减 B。好，既然是轮换对称式，我在前面讲了一点。我说它因式分解的结果啊，一定是一个什么呢？它因式分解的结果一定是一个轮换对称式。就是如果本身是一个轮换对称式，那因式分解的结果也是轮换对称的。下边我们只要算出其中的某一个，其他几个是不是也就出来了？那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对于这种轮换对称式，上来呢，你就需要去猜一下了。那跟我们的因式定理又要建立联系。我们在这儿把它看成是一个方程，你想想 A、B、C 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的时候，能让这个玩意儿等于零 ？A、B、C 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的时候，能让这个玩意儿等于零？那可能反应快的同学已经有人看出来 ，A 等于 B，B 等于 A 等于 B 等于 C 的时候，就 A、B、C 都相等的时候，是吧 ？A、B、C 都相等的时候，有没有发现这个玩意儿等于零？这个玩意儿等于零，这个玩意儿也等于零，对吧？如果 A、B、C 都相等，我们能让它等于零，说明这个因式分解的结果里边一定会有什么样的东西呢？一定会有，啊，我写一下，原式等于 a 减 b 乘以一个 b 减 c 乘以一个 c 减 a， 就 a、b、c 都相等，它里边一定会有 a 减 b，b 减 c，c 减 a 这样的式子啊，一定有这样的式子。因为当 a 等于 b 等于 c 的时候，这里边每一个是不是等于零啊？我们能保证这个整体等于零吧？是吧？跟我们的这个因式定理那一部分是有关系的。那我们试出一个二是这个方程的一个根，那么导致里边是不是就有个 x 减二？我们试出负二，那就一定有一个 x 加二。我们试出了 a 等于 b 等于 c， 那这里边一定有 a 减 b，b 减 c，c 减 a 这样三个因式。做完了没有呢？简单题可能到这儿已经做完了，但是复杂一点的题没有做完。原因是每次做到这儿的时候，你要去看一看，哎，次数有没有对应上？原式是一个几次的呢？它是不是个四次的呀？你这个三个玩意儿乘起来，它才几次呢？它是不是才三次？哦，那导致你还缺了一个，你后边是不是还必须得有个一次的，对吧？那有人说这个一次的是什么东西呢？要想一想，我前面说了，我说对于这种轮换对称式，它因式分解的结果是不是必须得是一个轮换对称式啊？导致这个一次式它也必须是一个轮换的，而一次的轮换对称式只有一个，就是什么呢 ？a 加 b 加 c 是吧 ？a 加 b 加 c。有人说哦，这个太好猜了，我说这一下就把它做完了，其实不一定啊，很有可能做错了，为什么呢？这三个是通过因式定理求出来的，所以它一定对。这一个是你蒙出来的，对吧？它有可能错，它错在哪儿呢？它错在可能这一部分会有系数啊，这一部分会有系数，所以你最后乘的这个东西，你怎么知道不是乘二倍的 a 加 b 加 c 呢？乘一个五倍的 a 加 b 加 c， 乘一个负三倍的 a 加 b 加 c， 是不是都有可能啊？我都不知道乘的是多少倍的，因为这个东西。这个系数其实对我们这个轮换对称式是没有影响的，那怎么办呢？又要用我们之前讲的待定系数法。哎，我不知道乘多少倍的 a 加 b 加 c， 我就乘以一个 k 倍的啊 ，k 倍的 a 加 b 加 c。这就是我们的待定系数法。然后有人说，哇、哦，真痛苦，我们下面要去把它展开，没有必要，就
教大家一个小绝招啊，这个没有必要展开跟上面那个东西展开去对齐，太麻烦了。教大家一个什么小绝招呢？设数啊，设数，你是不是要让这个式子最后等于这个式子？我如果给 a、b、c 一个值，其实就是赋值法啊。我给 a、b、c 一个值，那带到这个式子里边算出来的结果和带到这个里边算出来的结果是不是应该是一样的？那有同学说，哦，太好了，我就设 a、b、c 为零零零，没有意义。如果你是零零零的话，你会发现这俩永远相等，零等于零，你的 k 是不是消失掉了？所以不要设的太特殊。好，那么我们设一个什么样的数比较合适呢？注意啊，让 a、b、c 不要相等，不然的话这一堆是不是又是零了？另外 a 加 b 加 c 呢，最好也不要是零。如果 a 加 b 加 c 等于零，这个地方是不是又零等于零，这样的又不太好。那么就尽量不要设的太特殊。我可以设一个 a 等于一个二，然后 b 等于一个一 ，c 等于一个零，这次应该没有问题，既不相等，加起来也不是零。好，下面呢，把这样的一个值呢代入到我们这两个式子里，要让它相等。先看一下代入到原式啊。a 的三次方它应该是一个八，对吧？乘以一个 b 减 c， 那还是八，加上一个 b 的三次方是个一，对吧？然后 c 减 a 有没有发现是一个什么呀？负二，负二乘以一就是负二，所以这是八减二，最后呢 c 的三次方是个零，没有了，所以这一部分应该是等于六的，对吧？原式带进去应该等于六，那这个新的式子我们。分出来的这个式子现在也带一下，二减一应该等于一，是吧？乘以一个一减零还是一，再乘以一个 c 减 a 是不是应该等于一个负二？那一乘以一乘以一个负二，然后再乘以一个 k， 再乘以一个 a 加 b 加 c， 二加一加零是不是等于三啊？等于一个六，是吧？应该跟我们刚才算出来那个六应该是相等的。有没有发现出现了一个关于 k 的方程？那快速处理应该是个负六 k 等于六，导致 k 等于什么呢？是不是等于负一啊？那说明我们第一次分的那个还真不对，是吧？真不对，它应该是等于什么的呢？前面是不是还得加一个负号才对？所以这种类型的是我觉得非常难的，就轮换对称式和拆迁项啊。当然这个比拆迁项还要更难一些，更难一些。你但是操作是固定的啊，操作是固定的，就是我们先猜出一部分。然后呢，因为轮换对称导致怎么怎么样，但是还要加一个系数。我们先把这个答案写一下啊，原式最后得出来的结果应该是一个负的 a 减 b 乘以一个 b 减 c 乘以 c 减 a 再乘以一个 a 加 b 加 c， 因为我们的 k 解出来等于负一，是不是可以放到前面去？这是我们最后的答案。那在这儿呢，我们来简单总结一下啊，总结一下碰到这种轮换对称式的因式分解怎么办。你可以通过因式定理先去猜出一部分，对吧？那每次要注意，我们最后分完的结果次数要和原次数对齐。你这个地方只有个三次，原式呢是个四次，所以后边一定还有个一次的。而轮换对称式的因式分解的结果永远是轮换对称式，所以这个一次轮换对称式只有一个，就是 a 加 b 加 c。因此呢，我们这儿还得再乘一个 a 加 b 加 c。但有什么问题呢？不知道系数，对吧？我不知道有多少倍的 a 加 b 加 c， 那就来一个 k 倍的。而下边一步很关键，怎么求这个 k 呢？还记得我们是怎么办的吧？我们是不是设数的，也就是赋值法啊？给 a、b、c 一些值，因为这个式子和这个式子应该是一模一样的，不论把 a、b、c 等于几带进去，它都成立，对吧？都成立，所以我们取了一个值，但这个值不要太特殊啊，不要让这两个式子等于零，不然零等于零，零等于零 k 这个方程呢有无数个根，对吧？有无数个解的。尽量不要设太特殊的值，解出 k 等于负一以后，因式分解的结果就已经完了。不知道大家对于这种题呢有没有点感觉了？一会儿呢，我们还可以做一个更复杂的。好，这道题呢，我们就讲到这里。